会委员会于25日一致通过禁止销售加味电子烟的法案，为今天进行表决开绿灯。市议员列文表示，有关的立法姗姗来迟，现在终于即将的解决这场已经被全国忽视超过4年的健康危机。随着越来越多人关注电子烟带来的健康风险，市议会已经预计将会全面的支持新禁令。健康委员会于25日率先的开通首关，全国至目前为止有超过2000人患有电子烟的相关疾病，并有至少42人死亡，当中包括2名纽约人。卫生专家批评电子烟的产品之中含有包括尼古丁的调味剂，利用芒果、薄荷、棉花糖等口味来吸引年轻人。市议会提出的禁令将会禁止出售所有的加味电子烟，当中包括薄荷醇。列文说，我们不想为电子烟留下漏洞，只希望电子烟只是作为成年人戒烟的代替选择，而不是对于孩子的诱惑。白思豪先前决定退出总统大选，但在彭博透露有意进驻白宫之后，白思豪抨击这位前任市长，称对方绝不应该得到民主党的总统提名。白思豪在电视访问时说，彭博和当前的民主党的价值观脱节，并指他在纽约市的12年的任期已经清楚地展示他的劣根性。白思豪说，我认为他在担任市长期间对于不平等的危机一无所知，他对于纽约市工人阶级的声音充耳不闻，有很多时候他本应该有机会采取行动，但没有列作优先的考虑而错失机会。白思豪表示，我当然可以客观地列出彭博的某些优势和劣势，也支持他多于川普，但他能够代表今天的民主党吗？当然不是，这差得远了。他补充说，自己2013年的市长胜仗很大的程度上是由于打着反彭博的旗号，指出他花了很多年才把彭博的烂摊子收拾干净，打造成为现在的纽约。彭博的发言人拒绝对于白思豪的评论做出回应。低收入维权组织 Vocal NY 发言人表示，白思豪对彭博在对待低收入有色人种的批评言之有理，他在任期期间的确加剧了不平等。但虽然白思豪大肆的宣扬进步主义，但却没有见到有任何的进取行动。要说的话，两人都不应该当总统。今天纽约市警总局局长奥尼尔主持任内最后的警官升迁典礼。辞职之后，奥尼尔将会担任国际金融服务公司 Visa 的资深副总裁兼全球安全负责人。奥尼尔宣布辞职之后，任期将至11月月底，结束近37年的从警生涯，以及结束担任3年多的警察局长的职位。今天，奥尼尔主持警官的升迁典礼时表示， NYPD 将会继续的保护纽约市的安全，纽约市的公共安全都归功于这些警员伙伴。今天颁发这些荣誉给警员，感谢之外，也希望持续优良的表现，守护纽约。奥尼尔从市警总局局长的位置退休之后，他将于12月2日上任 Visa 公司资深副总裁兼全球安全负责人，负责该公司的日常营运、开发和执行，并保护全球200多个据点的员工和资产的安全，并向 Visa 全球企业服务资深副总裁 Levis Love 汇报。Levis Love 解释为何找上奥尼尔的原因，指出他在执法、调查和管理的领域都拥有数十年的专业经验，这让他成为 Visa 在这一个关键领域上的绝佳选择。奥尼尔表示，辞职是个人的意愿，且家庭需要照顾，现在是离开的时候。纽约市警总局副局长、首席探长谢伊将于12月1日接任局长之位。梅西感恩节大游行将于本周4举行，但天气的预报显示，当天的风速可能会过大而影响大游行。主办方于周一预先的进行排练。第93届梅西感恩节大游行将于本周4在曼哈顿举行，届时将有表演、气球和圣诞老人。据天气预报显示，周4的大游行的当天的风速过大，很有可能会影响对于气球的控制。为此，主办方于周一进行了大游行的彩排预演。
根据纽约市的法律规定，如果持续的风速超过23英里每小时，或是阵风的风速超过34英里每小时的话，不允许出现气球飞行。如果大游行当天的风速过大，这些气球将可能会碰撞到地面，或是在街道上不受控制的飞行。美西百货发言人说，将于游行正式开始前才做出决定。他指出，在游行之前，纽约市警务处和梅西百货公司将会考虑整条游行路线的天气数据，以及来自于附近气象站的讯息，以决定是否加入气球。如果决定停飞大气球的话，将会是自1971年以来的首次。今年梅西百货感恩节大游行的新气球包括太阳人史努比、绿鸡蛋和火腿，以及海绵宝宝与小瓜。发言人指出，即使大型的气球被停飞，今年的游行仍有40个小气球和20辆卡通花车。预计游行将开始时的气温约48华氏度，但加上强风的体感温度为33度。周一晚上，4位游民在曼哈顿的中城区的街道上斗殴，受伤后送医，目前无生命的危险。警方尚未起诉任何人。调查人员说，这一群男子在周一晚上9点30分左右，在第41街和第8大道附近，在警务局公交总站对面的一家餐厅外群聚斗殴。他们用棍棒和刀子互相的袭击，3名的受害者被送往表维医院救治，其中2人伤势严重，另1人轻伤。第4人走到46街和第6大道，在那里他打电话报警，而后他也被送往医院。目前调查仍在进行当中。昨天，一名纽约市青少年在布朗市被人持长弯刀袭击，纽约警察局正对此进行调查。调查人员说，周一下午2点30分左右，这名18岁的男孩正在朗伍德南部大道的自助洗衣店内玩电子游戏机时，一名男子突然跑到店内，手持长弯刀多次的砍他。受害人被送往纽约林肯健康与医院中心，伤势严重但情况稳定，有严重的割伤。警方正在追缉持刀伤人的嫌犯。若民众有任何关于此案情的讯息，请拨打指罪热线1-800-577-8477。